仿生溪流生态缸，大坪邻近的溪流头前溪、贡寮溪，水源来自阳明山国家公园黄嘴山生态保护区，环境原始，溪水纯净无污染，具有丰富的溪流生态。为了让我们更了解与亲近家乡的溪流生态环境，我们与老师们一同努力建造溪鱼生态模拟池。这几年不断地尝试调整因应这里的气候及生态环境，因此打造属于大坪的仿生溪流生态缸。借由观察生态缸并结合自然领域课程，让我们得以了解地球上有许多不同的生态环境，生物都具有适合生存的环境，并透过其观察，让我们察觉水域环境的重要性及保护水域环境的责任。哗啦哗啦下雨了，雨水最后都去哪里呢？不管是从天空落下的雨水，还是我们生活中用的水，都是大自然水循环的一部分。这些水落下后，会经过不同途径流到溪流和海里，或是被保留在土壤、地下、冰河、生物的身体里。有些再蒸发回到大气中，等着再一次凝结成水，化成雨水落到大地上。